这世上有很多未解之谜，之前给大家分享的大多都是国内的未解之谜，那今天就给大家聊聊发生在俄罗斯的5大神秘事件。这第一，莫斯科地铁失踪案。莫斯科地铁失踪案在上个世纪可以说是轰动了全世界。在1975年4月1日晚上21点16分，莫斯科的地铁里发生了一件十分离奇的事情。一辆载满乘的列车离开白俄罗斯站驶向下一站，本来只需间隔14分钟便可到下一站红色布莱斯斯诺站，然而14分钟过去了，红色布莱斯诺站的工作人员却始终没有见到这辆列车进站，它似乎消失得无影无踪。地铁管理人员慌了手脚，连忙中断了地铁的运行，并调集有关工作人员在整个地铁系统内搜索失踪列车。当时的苏联内务部也派人参与了搜索，可遗憾的是，他们只是找到列车，却没有找到里面任何的乘客。人们都非常好奇和恐慌，满车的人到底去了哪里？但没有人知道。有人说乘客被吸进了黑洞，就像时空隧道一样，也有人说他们被外星人带走去了另一个星球，还有人说这只是个传闻，是假的。但莫斯科地铁失踪案到底是怎么回事？是真是假？仍然是个谜。2. 幽灵列车。要说幽灵列车，我们还要从一个人说起，这个人就是果戈里。果戈里于1852年去世，在1931年，果戈里的公墓被迁葬到了莫斯科的达尼洛夫公墓。当他的遗体被发掘出来时，人们发现他的头骨已不翼而飞了。几经波折，果戈里的亲戚亚诺斯基拿到了头骨。在1993年那年的春天，这位意大利军官带着果戈里头骨登上了火车，要把果戈里头骨带回去。可是就在火车进入隧道之前，车上的乘客忽然莫名的惊慌失措。此时火车离隧道仅有数十米，而此时托尼全身汗毛炸竖，心中也开始躁动不安起来，似乎有个声音在催促着他赶紧离开火车。于是托尼顾不上别的，趁火车减速进入隧道前赶紧跳下了火车。在他的身后还有一位小女孩也随同跳了下来。之后托尼就看到隧道中都是弥漫着粘稠的白雾，将火车紧紧地包裹着，随之就是汽笛声消失，然后火车也紧跟着消失了。此事发生之后，警方和列车运营公司一起对隧道进行了勘察，但却一无所获，不仅一粒煤渣都没找到，就连轨道也没有刚刚行驶过的痕迹。虽然警方怀疑托尼和小女孩的言辞，但是经过询问下一站，确实没有发现那辆火车经过。最终104名乘客外加果戈里的头盖骨就这样一同神秘的消失了。3. 深井录音事件。深井录音事件它还有一个别的名字，那就是大名鼎鼎的科拉超声钻孔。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据说在80年代，当钻井挖到12000米时，忽然传出了妖魔鬼怪的声音，而由于对这奇怪现象的好奇，研究人员向井中放入了一个耐热的话筒，同时还放入了其他类型的传感器，录下了非常奇怪的不像人类吼声的声音。当时面对人们的质疑，现场的工作人员被逼急了，对天发誓说听到的声音就像地狱中罪人的呼叫。随后他们忽然听到了一声自然界从来没有听到过的强烈的爆炸声，自此之后数天里再也听不到任何声音。根据现场人员回忆说，这让他们想起了前苏联宇航员拍到地狱的事情，让人感到毛骨悚然。甚至当时一位负责科拉超声钻井的博士也发表了言论，他说钻探开始时一切都十分正常，但到了大约9英里深，那个钻探机器忽然转得异常剧烈，并且还传来了超级恐怖的声音，显示这地底下有个巨大的空间。他说据温度感应器显示，那里的温度高达华氏2000度。而当我们将钻探针收上来时，更吓一跳的是，随着那个洞口喷出的高温气体，一头长有獠牙、眼神充满邪恶的巨大怪物从里面飞了出来，它就像一头发狂的猛兽，不停的高声尖叫，转瞬间便飞走了。这件事可以说是越说越邪乎。不过也有人表示，关于那一段地狱之门的录音其实是一段电影特效，经用加工后发表出来的。总之说什么都有，而我个人对于它是谣言的说法也是比较认同的，因为疑点太多了。4. 通古斯大爆炸。通古斯大爆炸发生在1908年6月30日上午7时17分，当时一个像太阳一样明亮的火球划过西伯利亚地区通古斯河流的上空，几分钟后突然产生的爆炸照亮了整个天空。当时爆炸的能量相当于1000枚投在广岛的原子弹，超过2150平方公里内的8000万棵树木全部损毁，冲击波将附近650公里内的全部玻璃震碎，可以说是相当的恐怖。因此很多专家认为大爆炸是由陨石或者是小行星撞击所导致的。尽管这种说法得到了很多人的支持，但遗憾的是研究人员在现场根本找不到撞击所产生的陨石坑，连起码的陨石碎片都没有。那又是什么东西能造成这么大的破坏？这个没有人知道。5. 迪亚特洛夫事件。迪亚特洛夫事件发生在1959年2月2号，其地点位于俄罗斯中西部一座名为欧特尔坦的山上。这个登山队是由乌拉尔技术工艺学院校营组成的滑雪队，成员中年纪最大的是37岁，最小的21岁，8
8男2女共10人。1959年1月25日，他们一行人坐着火车来到了离目的地最近的城镇伊夫杰利，这是一个人口不足万人的小镇。26日，他们转乘卡车来到了离登山口最近的一个小村维加伊。1月27日，在迪亚特鲁夫的带领下，一行人便带着装备开始向奥托尔滕山进发。刚刚出发不久后，队伍中的尤里刘丁便开始发烧，于是他不得不提前下山，准备返回伊夫杰利。等其他队员从山上返回后，再一起回叶卡捷琳堡。而剩余的9名登山队员则继续登山，他们打算在这座名叫尔唐的山进行为期3周的登山之旅。但不料9人全部惨死，没有人知道他们到底遭遇了什么。难道真的是外星人在作怪？有人这样猜测。但最有力的证据是，他们一行人误入了前苏联的军事禁地，并因为武器实验而惨遭屠杀。当然，后来还有科学家给出了比较让人信服的证据，就是他们可能遇到了雪崩事件。好了，我叹为观止，我们下期再见。